这间小高拉面在永和的德和路，从这里可以看到它的厨房是靠外面的。我们从外面也可以看到它的正在炙烧这些叉烧，看来就很好吃的样子。它的汤底有酱油和麻辣两种可以选。从这边看到店家准备要把它捞起来，捞好以后就变成这样子，比较像拉面汤的颜色了。拉面来了，两片叉烧肉，但是一整颗的，不是半颗的。他们的面很 Q 你看，又加了一碗面，大碗是2球，只有我刚加酱汁2球的量，也可以只加1球，但是有溏心的。这样子只要135真品，不过就是只有2种口味就是了。